大家好，我是蔡基。重案组之虎曹达华曾经说过，问世间情是何物，直教生死相许。这两句话相信大家都知道是什么意思了，但之后的两句物灼灼兮物灼灼，莫奈何兮莫奈何，大家又记不记得明不明白呢？粤语里的物灼灼其实就是傻乎乎，所以这两句话的意思是爱情会让人糊涂却又无可奈何。而今天故事的女主为了比自己年轻十岁的渣男，竟然不惜一切盗取客户91日元的存款，创下日本史上银行行员挪用公款的最高金额记录，恰恰就体验了这两句话的意思了。乌丁丁唉，乌丁丁莫奈何唉，莫奈何。这次事件的女主名叫奥村章子，1930年章子在大阪出生，因为父亲出轨离家出走的关系，妈妈从小就教导章子千万不要相信男人，还特地把章子转到女校读书。18岁高中毕业后，章子就到志贺银行工作，这份工作一干就是18年。1966年，当时章子已经36岁，但因为受到妈妈的影响，章子还没结婚。虽然银行上下都很认可章子的工作能力，但私下却嘲笑章子是大龄剩女。看着身边的同事一个个的结婚，母胎单身的章子也不免着急了起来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章子遇上了改变她一生的男人。这天章子参加某个要结婚辞职的同事的送别会，结束后就坐计程车回家，带着一点醉意加上羡慕有同事结婚，章子在车上哭了起来。如果是香港的计程车司机，他可能会跟章子说男人老狗哭咩丧啊，但章子的司机却温柔地安慰起章子，两个人就这样聊了起来。言谈间，章子知道了司机叫三线元次，当时25岁。元次为了安慰章子，还邀请他坐在副驾驶上，免费宰他兜风，放松心情后才送他回家。这让章子感觉到前所未有的幸福感，原来这世上还有这么温柔的男人。之后也一直对元次念念不忘。就这样过了1年左右，某天坐公车回家的时候，章子竟然再次遇到元次。这一次他们终于交换了号码，一来二往，两个人很快就成为了情侣。元次在章子面前总是表现得风度翩翩，把章子当成是小女生在照顾，但对自己的家庭背景和过去却绝口不提。其实元次出生在朝鲜，成绩不好的他国中毕业后就出来打工赚钱，梦想有一天能成为歌手，还为此做了鼻整形，但之后却因为沉迷赛艇赌博把钱输光。而章子认识的时候就是为了还债而开的计程车，不过元次倒是没有隐瞒自己赌赛艇的事情，交往半年后开始频繁跟章子借钱去赌，一会说自己赌钱是为了梦想，一会说赢了钱就可以跟章子结婚。已经被爱情蒙蔽双眼的章子听到结婚两个字就湿了眼眶，所以只要元次开口借钱，章子都爽快答应。加上每次约会开销都是章子出的钱，章子很快就耗尽了存款，但元次竟然还变本加厉要跟章子借钱买车。哎，再借我点钱买车吧，你自己存钱吧，那我们以后可能没法见面了。为什么要存钱？我就要工作，以后没空见你了。稍微有点理智的人这时候应该都会直接甩了元次，但生怕失去元次的章子已经变得物灼灼，竟然打起了银行客户的存款的主意。当时章子在银行专职负责客户的定期存款，又刚好有一个老头对章子有好感，章子就利用这一点不断劝诱老头做定期，而老头对章子也十分信任，甚至连银行也不去，直接开支票给章子，让章子给他办妥就好。不过事实上章子并没有帮老头做定期，而是把钱存到在别的银行开的账户，然后再把钱全部转给元次。当然这世界没有免费的午餐，为了拖住老头不让他解约，章子甚至和老头做起了高难度双人瑜伽。不过最让人寒心的是，章子跟老头所做的一切元次也都知道，但他不但没有阻止章子，甚至让章子千万要拖住老头别让他发现，背后的意思相信大家都懂的。不过元次的欲望无限，但老头的棺材本有限，掏空了老头的1100万日元后，章子又打起了其他客户的定期存款的主意。不过这次的手法不是假装帮客户做定期，而是擅自帮客户把定期提前解约，再盗走他们的钱。当然要做到这一点也不简单，除了要伪造客户的存单，还要在上面盖上分行经理的印章。章子会先把真正需要经理盖章的文件给经理，这经理刚盖完墨水还没干透前，用油纸把印章转印到伪造出来的存单上，
而章子解约的对象也经过精心挑选，通常都是一些刚做定存不久，离到期还有一段时间，而且金额并不大的客户，这样子就能避免客户过早发现。即使有个别客户真的要提前解约，章子也能用其他客户的钱去填补。为了不被银行的其他同事发现，章子每天一大早就回到银行，午饭不吃，厕所不上，也从不休假，务求每一个做定存的客户都是自己来处理。每天除了要兼顾正常的银行业务，还要计算被自己擅自解约的金额和利息，所以也经常加班到深夜。讽刺的是，银行上下却因此觉得章子工作认真，反而对他越来越信任，关于定期存款的所有业务都交给章子一人负责。所以即使章子六年间总计能用客户资金1369次，金额达到8.9亿日元，相等于现在的30亿日元左右，银行内部也没有发现章子的行为。那究竟原次都拿章子偷来的钱做些什么呢？原次把其中的3亿日元拿去赌赛艇，据说每次只要原次出现在赛艇场，当天的投注额就会比平常高出很多，甚至大到能影响赛事的赔率。原次又另外买了3台豪车、5只汽艇，还花了6500万买了被当地人称为三线玉店的豪宅。不过章子还是想着有一天原次会赢大钱，把钱还完就可以跟原次结婚了。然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1973年1月的某一天，分行经理突然把章子叫到房间，章子还以为是自己挪用公款的事情败露了，但原来是告诉他升职要调到其他分行去，这跟败露也没有什么分别了。因为一旦其他人接手章子的工作，他擅自解约客户定期的事情就会被揭发。章子把握机会，带上150万日元和一些珠宝，找到原次跟他说要一起逃亡。不过章子的真心只换来原次的绝情，他不但跟章子说犯罪的是章子而已，自己用不着跑，还自曝原来自己早在几年前结了婚，最后把章子的逃亡资金也抢走。没多久，银行就发现章子的行为报警。然而日本警方怎样找都找不到章子。原来章子后来一个人逃到了大阪，用假名住了一个公寓，在居酒屋打工，还和居酒屋的一个常客开始了同居生活。虽然常客对章子很好，但他还是对原次念念不忘，甚至忍不住打电话给原次，还把自己的电话号码留了给他。然而警方很快就查到章子和原次的关系，把原次拒捕审问。为了给自己减轻罪行，原次再次出卖章子，把章子的号码告诉了警方。1973年10月21号，警方在大阪的公寓把43岁的章子拘捕。1976年6月，章子和原次被裁定诈骗罪成，章子被判8年有期徒刑和要赔偿1000万日元。至于自以为能减刑的原次，被判了10年，赔偿3000万。不幸中的大幸是，章子终于找到了真爱。在坐牢的时候，曾经同居过的常客一直都有探访他。5年后的1981年，章子假释出狱后，还跟常客结了婚。这个故事教训我们，千万不要借钱给赌徒。如果有人跟你借钱去赌的话，你可以试着跟他说：“你阿妈还……”好了，我是茶姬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